到了四川，到了成都，怎么能不去打卡中国著名的旅游胜地九寨沟和黄龙呢？从成都去九寨沟和黄龙的传统旅游方式有三种：飞机、旅游大巴和自驾游。飞机用时最短，但费用较高，而且陡然的海拔升高也可能引起高山反应。而旅游大巴和自驾游的行车时间至少是10小时左右。这次我们开启了第四种，也是最新的一种旅游模式，最经济且旅游时间最短的高铁动车和旅游小巴相结合。新建的四川成都至青海西宁铁路的青白江东至镇江关段于2023年11月28日开通运营，每日有动车组列车18列，从成都东站至镇江关站最快86分可达。该线路途经三星堆、中国古羌城、慕尼沟等旅游景区，而从镇江关站到九寨沟乘坐旅游小巴大约只需要3小时的旅程。我们购买的是高铁新线路开通的第二天，也就是11月29日的动车票。我们所持的是国外护照，所以走的是非居民身份证通道。这是我们乘坐的和谐号列车，窗外变幻的风景在时速200公里的列车外飞驰而过。列车经过1.5小时左右的奔驰，到达了镇江关站。走出镇江关火车站，就看到一大堆崭新的中巴车，等着把游人免费送到松潘县城。从镇江关到九寨沟还有3个多小时的车程，为了节省时间，我们没有乘坐免费车先到松潘县城，而是提前用手机预定了一辆直接前往九寨沟的中巴车。这不是我们第一次去九寨沟了，20几年前我们从成都出发，乘坐大巴车15个多小时，其中翻越海拔4457米的鹧鸪山盘山公路时胆战心惊的画面依然记忆犹新。车轮下方是可能会塌方的公路，车窗外的悬崖下是奔腾不息的沔江，那场景正好验证了唐代诗人李白的诗句：蜀道之难，难于上青天。时过境迁，中国高速公路和铁路的迅猛发展让天堑变通途，让游人们出游九寨沟是如此的安全方便。途经正在修建中的黄龙九寨站，据说通车后，从此车站到九寨沟的车程将缩短到1小时左右。沿途经过了一些羌寨和藏寨，还有公路上时而旁若无人，穿越公路的牛羊，充满了人间烟火的乡土气息。看到这个标志牌，就来到了九寨国家森林公园的境内了。因为途中停车吃中饭，耽误了一些时间，我们到达九寨沟口已是下午3点左右。看着充满浓浓商业气息的九寨沟口，这还是我们记忆中的九寨沟吗？看着时间还早，我们就漫步在沟口这条小街上。冬天山区的太阳落山比较早，5点刚过，黑夜就降临在了这条灯红酒绿的主街上。根据旅馆服务员的推荐，我们去了一家藏式火锅的饭店，因为是旅游淡季的缘故，
饭店里的食客不多，我们点了藏区有名的牦牛肉、蔬菜和一些特色小吃。第二天，我们早早地来到了九寨沟的门口。九寨沟游览的费用包括门票和观光车票两个部分。60岁以上的游客凭身份证或护照可以减免门票。九寨沟沟内观光每人需要购买80元人民币的观光车票，也就是说你不需要走太多的路，观光车就可以把你带到你想去的任何景点。这以我们20多年前只能背包徒步的体验舒服太多了。观光游览车也早早地停在了大门内，等候着游客们的到来。九寨沟位于四川省西北部阿坝藏族羌族自治州九寨沟县张扎镇境内，距离成都市400多公里。九寨沟自然保护区的地势南高北低，山谷深切，高度差悬殊。北缘九寨沟口海拔仅2000米，中部峰岭均在4000米以上。九寨沟的得名来自于景区内九个藏族寨子。关于九寨沟的名字有一个传说，古代有一位大山之神，主管草木万物，名叫比央朵明热巴。此神有九个女儿，个个美貌贤惠，勤劳善良。后来这九个姑娘分别嫁给了九个强壮的藏族青年，他们分别住在九个藏族村寨里，于是后人便称此地为九寨沟。九寨沟景区是个Y字形，由三条沟构成，树正沟、日泽沟和泽查洼沟。我们随观光车首先来到了日泽沟的熊猫海，因为冬季封山，这是观光车在日泽沟内能够到达的最远位置。前面的建竹海、天鹅海和原始森林就只能成为这次旅游的遗憾和以后再来的理由了。昨晚下了一场大雪，晨曦中飘渺的雾气和树挂的白雪，和海子中清澈的见底的湖水，以及冰湖中偶尔降落的飞鸟，构成了如诗如画、如梦如幻的童话世界。我们在有冰雪的木栈道上小心翼翼地行走着，观赏着九寨沟冬季特有的景色。观光旅游车在路边耐心地等待着游客们。静海水面平滑似镜，虽然天气不好，依然可以看见镇海山川与云雾的倒影。五花海是九寨沟最著名的景点之一，虽然光线一般，还有点逆光，但依然难掩其美。俗话说，黄山归来不看月，九寨归来不看水。五花海的水上半部呈碧蓝色，下半部则呈暗绿色与橙色，色彩斑斓。长海是九寨沟里最大的海子，是所有湖泊中最大最深的，海拔在3000米以上。不过从栈道这里看长海，只能看到其中的一部分。长海是高山湖泊，看起来有些天池的感觉。长海水面宽阔壮美且肃穆，远处的高山云雾缭绕，这里的冬天会呈现出雪山风景。珍珠滩瀑布，这里是《西游记》片尾曲中师徒四人挑担牵马的外景地。诺日朗瀑布是日泽景区的最后一个景点。诺日朗是藏语
翻译过来是男神的意思，象征高大雄伟，因此诺日朗瀑布的意思是雄伟壮观的瀑布。从长海下来，往九寨沟出口方向坐车，就来到了最后一个景区树正景区。其中第一个景点是犀牛海，犀牛海是树正沟内最大的海子，是九寨沟内景色变化最多的海子，其倒影似幻似真，与天地树林结成一体。在路边可以看到树正寨还在流水冲击下旋转的转经轮。九寨沟碧蓝晶莹的湖水好似项链般穿插于森林与浅滩之间，色彩斑斓，令人炫目，一路上的美景令人目不暇接。夜幕降临下的九寨沟在幻炫的灯光下也是如此的美丽。下一集我们将带大家去看看人间瑶池黄龙。谢谢大家观看，下个视频再见。